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收看我的频道。今天呢我们再去看龙眼啊。这是红宝石的龙眼哈。这颗我种了也算大概有快半年时间哈，它可能现在哈，因为它使用它的籽育苗哈，所以感觉上它发展比较慢呢，都半年的时间哈，那都才长这么高，所以过了这段时间可能它才发展比较快了。从小它的叶子已经有这个颜色哈，它的根也是一样，也是同这个颜色。这边是树葡萄，就是前几个月我做分开的，终于已经结果了哈。这边我看红宝石龙眼已经快成熟了哈，都这么漂亮。这几天下雨，所以我们看它有裂掉。它的籽挺大的，里面的皮都这么漂亮。看那边，哇，红汉。长得这么好。现在大概再过一个礼拜左右这些就是会成熟了。颜色好漂亮哎。